大家好，欢迎收看《经典传奇》，我是幻之。对于历代王朝的灭亡，一般人往往会认为呢，是这个朝代的末代帝王出了大问题，要么是残暴，要么是昏庸啊，比如说夏桀啊、殷纣啊，莫不如此。但是对于西汉，这个问题却有很多争议。怎么呢？咱们来看画面。画面上的这个地方呢，是陕西省咸阳市周陵镇的新庄村。在它的东南方向有一座巨大的帝陵，人称卫陵，里面埋着的是西汉的第八位皇帝汉元帝刘氏。注意，西汉总共11个皇帝，刘氏仅排第八位，但是不少人认为是他导致了西汉的灭亡。这个就不太好理解了啊，在他之后还有三任皇帝呢，为什么会是他导致西汉灭亡呢？哎，先别着急，再说一个更让您不可思议的。认为刘氏导致西汉灭亡的还是这位，是他的父亲汉宣帝。据史料记载，汉宣帝在位时说过，乱我家者太子也，很明确地指出将来断送汉家社稷的人肯定是太子，而太子就是他的儿子刘氏。相信听到这儿，您脑子里肯定是一连串的问号啊，脑浆都要炸了。这个刘氏后边还有三任皇帝，凭什么又有他爸爸来说他会乱掉汉室的江山呢？啊，为什么说他是导致西汉灭亡的呢？啊，这句话显然是一句预判，对不对？乱我家者太子也。作为父亲，汉宣帝为什么会做出这样的预判？啊，另外呢，汉宣帝既然看出乱我家者必是太子，那么又最终为什么还是把地位传给他呢？哎，接下来咱们就来破解这些谜题。先说刘氏这个人，刘氏一共兄弟5个啊，他是长子，8岁的时候就被刘询册立为太子。究其原因呢，实在是因为刘询呢对他的原配妻子刘氏的生母许平君感情太特别了。啊，特别在哪儿啊？许平君嫁给刘询的时候，刘询还流落在民间，没当皇帝。这正是所谓贫贱见真情啊，夫妻感情特别好。孰料刘询当皇帝不到3年啊，接近宫的许平君呢就被人毒死了。而原因呢，当然是皇宫的权力斗争。那您想，刘询对妻子是什么心情啊？本想夫妻恩爱过点好日子吧，对不对？却变成了因我而死，思念、歉疚啊，挣扎。刘询唯一能做的就是把一切能做的都加堆到他们共同的儿子刘氏身上，所以霍光一死，刘询马上册立刘氏当太子。那既然这么爱这个儿子，刘询为什么又预言刘氏会断送汉家社稷江山呢？估计很多人在想，八成是这个刘氏啊被宠成了一个混蛋，哎，刘询最后很失望呗。您这么想就大错特错了。史书记载，刘氏打小酷爱读书，尤其喜欢儒家经典，什么45经6义啊，几乎都是烂熟于胸。他的经学修为，听好，整个汉代帝王当中他认第二，就没有人敢认第一，厉害吧？不光是好读书，刘氏还非常的勤政，经常就治国方略向父亲进言。用现在的话来说，刘氏就是一个典型的好孩子啊，搁到我以前那就是邻居家的孩子。您更糊涂了吧，既然刘氏这么好，刘询为什么又说他会断送汉家江山呢？事情源于刘氏的一个进言。那天刘氏上书刘询，说希望父亲调整用人方略，尽量多用儒生。不料刘询听后非常生气，当即就斥责他以后不要再提这样的建议了。这话有人又不理解了，早在汉武帝时期啊，汉朝政府就提出了罢黜百家，独尊儒术啊。既然要独尊儒术，那理所当然就应该多用儒生啊。刘氏这话没说错呀。哎，这里有个背景，有些朋友可能不太清楚。
汉武帝当年确实啊采取了董仲舒的建议，提出了罢黜百家，独尊儒术的国策，但是在事实上那只是一句口号，并没有被真正的执行，儒家学说也只是地位有所提高，远没有被独尊。西汉真正执行的国策是什么呢？霸王道杂之。解释一下啊，所谓霸道就是用法家手段匡正国家，约束臣民，所谓王道呢，则是以儒家理念推行德政，教化天下。从汉武帝到汉宣帝近100年，这条国策一直没变，而且以霸道为主，王道为辅。为什么会这样呢？咱们知道汉武帝时期被后世称之为汉武盛世，而汉昭帝到汉宣帝时期史称昭宣中兴，这100年国家稳定，经济繁荣，是西汉真正意义上的黄金时代，而这个黄金时代正是在这项国策之下产生的。而既然这个国策管用，为什么还要变？这就是刘询斥责太子的原因。但他没想到刘氏竟然很固执，依然多次谏言，多用儒生，最后把刘询给气的啊，乱我家者太子也。哎，当年这个刘询呢，他的预言是这么说出来的。那问题就来了，既然刘询看出了危险，为什么最后还是把地位传给了刘氏呢？关于这个问题，史学家认为原因可能有三。其一，刘询和刘氏的矛盾只是执政理念的问题啊，但就基本素质来说，刘氏本人还是很上进的，不是平庸之辈。其二，虽然刘询反对多用儒生，但是其实他对儒学并不排斥，他本人就说过，儒家思想拥有丰富的为政理念，能够为国家发展提供理论支持，儒家所倡导的大一统观念更是国家稳定繁荣长治久安的基石。也就是说，刘询所担心的只是如果过于痴迷儒学，可能会使将来的执政走入极端啊。而为了防止刘氏将来出问题呢，刘询临终前做了一个特别安排。什么安排呢？他给刘氏指定了三个辅政大臣，一个萧望之，一个周刊，这两位是名儒大家呀，也是太子的师父，另一个则是深受刘询信任的越陵侯史高。此人不是儒家，但手握决策大权，有他辅政就可以平衡儒生势力。刘询正是做出了特别的安排，才把地位传给了刘氏啊。好，当了皇帝啊，那就必不可少要干一件大事儿。什么大事儿啊？给自己修陵啊。但是刘氏的卫陵有一个地方却和其他的帝陵很不一样，咱们来看一下。通过发掘，考古人员发现卫陵也是帝后合葬的陵园，陵区面积大概4平方公里，陵园有4座，建筑遗址6处，从葬坑26座，陪葬坑80多座，地种外形呈正方形覆斗状封土，底边长168米，高大概29米。这些情况和其他地陵都差不多，但是考古人员把卫陵的周边翻了个遍，反复查探，都始终没有找到一个东西，那就是陵邑。咱们知道陵园、陪葬区、陵邑一直是西汉帝陵的标配，而陵邑呢还兼具两个重要的任务，那就是维护中央政权和防御北方威胁。可是卫陵却没有陵邑，这究竟是为什么呢？卫陵为何第一个废止陵邑？废止陵邑的同时，郡国的宗庙祭祀也遭罢弃，这是真的宗庙制度改革，还是背后藏着不可明说的秘密？他崇尚儒学，多用儒生，可他又真的是儒生皇帝吗？汉元帝卫陵之谜，经典传奇正在为您解密。上节说到卫陵发掘当中出现了一个特大的谜团，始终找不到卫陵邑。
为什么会这样呢？后来专家在史书上找到了答案。那就是公元前40年，刘氏宣布修建寿陵时，同时发布了一道诏令，取消陵邑，不建。由此，汉元帝的卫陵也就成为了汉朝第一座废止陵邑的帝陵。可问题是，此前7座帝陵都建有陵邑，这既是西汉皇家的丧葬礼制，也是中央政府稳固政权的手段。为什么汉元帝却要突然改变呢？在那道取消陵邑的诏令里边，汉元帝是这么说的：迁移人口充实陵邑的制度，不仅政府耗费财力，百姓更要离乡背井。根据儒家经典《诗经》的精神，这不是国家发展的长久之道。而想要让国家长久发展，只要让百姓安居乐业就行了，跟帝陵设不设陵邑没关系。说起来有点难以想象啊，就因为《诗经》里的几句话，就把延延了100多年的皇家丧葬礼制给废了，这可能吗？啊，这刘氏读儒家经典就读得如此之根深蒂固吗？关于这个问题，当时史学界存在很大的争议。有人认为啊，从汉元帝继位之后所作所为来看，很有可能他做了什么呢？即位当年，孔子的第13世孙孔霸上书请求祭祀孔子，刘氏立即下诏以皇帝之名奉祀孔子，同时啊赐封孔霸为关内侯，赠10亿800户。后来孔霸去世，刘氏不仅穿素服吊祭，以列侯之礼安葬孔霸，还为孔霸追封谥号。当时这两件事情先后啊都震惊朝野。为什么呢？儒家弟子孔子后人从来没有享受过如此之高的礼遇。那刘氏这么做的目的是什么呢？史学家认为，刘氏这么做就是向世人宣告，他就是要一心向儒，他独尊儒术啊。后来的事实也证明了他的这个目的的确达到了。打从那儿之后，整个朝廷上下是学儒成风，上到恭亲王侯，下到州牧郡守，每个人都学，而且以经学为本，代代相传。中国历史正式进入儒学治国时代，正是从汉元帝开始的。那有人要问了，那个越陵侯史高哪儿去了？啊，当年刘询不是想让他来平衡儒家势力吗？他怎么不反对啊？这个只能说计划赶不上变化。刘氏继位之初，史高凭借手中的决策大权确实和儒家抗衡了一阵子，但是萧周两位可不是吃素的，他们很快又向刘氏推荐了2位经学大师共参朝政，结果辅政人员一下子由3个变成了5个，而史高呢也由1对2变成了1对4。在这种情况下，他的反对已经没有什么效果了。所以有人认为，根据《诗经》精神取消陵邑，这很有可能是汉元帝以儒学治国的一次重大改革。但是也有人认为事情并没那么简单。为什么呢？迁移人口，政府确实要花钱，百姓也确实要背井离乡，但是结果并不是劳民伤财，民怨沸腾。因为陵邑在长安城的周边，商业手工业更加发达，这里繁荣富庶，迁到这里来的人生活水平会大幅提高，而且陵邑当中的社会名流很多，能够住到陵邑，百姓往往引以为豪。这就像现在旧城改造是吧，你原来住的是小县城，现在让你搬到新城去，而且新城还在北京边上，另外那里还会有很多明星大腕，你愿不愿意搬过去？肯定去啊，是不是？所以所谓不想让百姓离乡背井才取消陵邑，这根本就不是理由。那么刘氏废置陵邑真正原因到底是什么呢？有人发现，刘氏在宣布废置陵邑的同时还下过一道诏令。以前在各个郡国为汉高祖、汉文帝还有汉武帝设立的宗庙全都罢弃不用。为什么？诏令里说，
每次宗庙祭祀都耗资巨大，霸气宗庙可以节省大笔开支。有人认为啊，汉元帝取消灵异应该也是这个原因。为什么呢？相对修建灵异，宗庙祭祀肯定更为重要，那是敬祖宗啊，即便儒家也讲究一个慎终追远呢、啊、是吧？那您想，为节省开支，宗庙祭祀都可以霸气，那取消灵异啊，那还会是别的原因吗？是吧？只能是没钱。问题是刚刚经历啊昭宣中兴的黄金时代，西汉政府怎么就没钱了呢？根据史料研究，史学家找到了答案。原来啊，历经100多年的发展，到汉元帝时期呢，西汉土地出现了大量的兼并，并由此产生了一批新兴的豪强地主。这个新兴阶层拥有自己的经济和政治利益，势力强大，他们支撑了西汉外表的繁荣，但是政府却难以控制他们，甚至不能强令他们迁徙人口。这才是汉元帝刘氏不设灵异、霸气宗庙祭祀的真正的原因。换句话说呀，所谓依照《诗经》精神取消灵异，不过是刘氏对外给自己找了一个说法儿，啊，以此来缓和社会矛盾，避免因矛盾激化引发帝国危机的一种手段。应该说，魏灵取消灵异这两种说法都有道理。那么，新的问题又来了。当年做太子之时，刘氏不仅痴迷儒学，还多次谏言，多用儒生。继位之后，他用儒学大师辅政，对孔子后人礼敬有加，真正做到了独尊儒术。当社会矛盾激化时，他也用儒政来缓和矛盾。那么，刘氏算不算是一个真正的儒生皇帝呢？接下来幻之要给您说的事儿，相信您一定会大跌眼镜。怎么呢？前面说了，萧望之既是帝师，也是刘氏的辅政大臣。当初正是他一手打败了越灵侯史高，使儒政得以全面的推行。但是不久之后，他却和宦官集团产生了矛盾。这里要说一下啊，这个宦官集团是怎么来的呢？原来啊，刘氏早年虽然饱读诗书，但是身体一直不是很好。据史料记载，他30多岁时竟然头发牙齿都开始掉了，俨然就是一个病老头。平时啊都在宫里边休养，那谁帮他跑腿办事呢？几乎所有的事情刘氏都交给了宦官。日子一长啊，朝廷的实权就落到宦官手里了。当时领头的宦官是洪恭和石显，宦官集团就是这么来的。刘氏为什么信任宦官呢？他认为宦官在外没有家族，在内呢又被士大夫所瞧不起，他们无法结党营私啊，唯一忠心的就只有皇帝。结果给西汉的灭亡种下了祸根。怎么呢？
在朝廷上，刘氏一位以经取士，致使很多书呆子被大量选进政府机构。这些人平时只知道研读经书，根本不懂时政，以至于失位素餐不问政事。而萧望之被逼自杀之后，宦官集团是为所欲为，无人敢问，越发嚣张，以至于表面上貌似儒生皇帝，实则信任宦官的刘氏，使国家和社会陷入了重重危机。开启宦官擅政先河，只是西汉走向灭亡的诱因，而刘氏一次随意选择，却为西汉灭亡直接埋下伏笔。这是一次什么样的选择？魏陵的后陵主人是谁？他又将如何影响西汉最后的历史？汉元帝魏陵之谜，经典传奇正在为您解密。上节说到，刘氏一位以经取士，听任宦官为所欲为，致使西汉危机四伏。但更多人认为，导致西汉政权走向灭亡的直接原因，却是刘氏一次很随意却最终致命的选择。这又是一次什么样的选择呢？看画面，在魏陵帝陵陵园的西北大概380米的地方，有一座陵园，就是咱们看到的这座后陵。根据史料，它的主人呢是刘氏的皇后王政君。这里强调一下，史料记载王政君长得其实很一般，但是他的命运却非同一般。怎么呢？因为打小父亲不喜欢，刚到15岁及笄之年，他就被父亲嫁了出去。只是没成想啊，还没过门，丈夫却突然暴毙。没办法，那就改嫁吧。啊，父亲又把他许给东平王做妾。可谁料，接完彩礼，那边又传来消息，东平王也死了。你说这多吓人，是吧？当时封建社会，人都想这女的命得多硬啊，是不是？两度许嫁，还没嫁过去，对方就死了，暴毙。你看，这种女人谁还敢娶啊？没办法，王政君的父亲只好托人把女儿送进宫当了宫女，混口饭吃呗。但他万万没有想到，他这个长相并不出众的女儿，竟然阴差阳错地当上了皇后。那么她究竟是怎么当上皇后的呀？她对西汉历史又产生了怎样的影响呢？事情从刘氏做太子那会儿说起。8岁时被册封为太子，应该说少年时的刘氏还是满怀壮志，很求上进的。但是谁也没想到，23岁那年，一个女人的死却让他一蹶不振。这个女人是谁呢？一个姓司马的梁帝。梁帝啊，就是太子的妾啊，这是当时的称呼。按说死一个妾对太子根本不算什么事儿啊，太子妻妾一大把。可问题是呢，这个妾啊，刘氏相当喜欢，而且更要命的是，这个妾临终前的一番话无意中的改变了历史。他说了什么呢？他说：太子啊，本来我是不该死的，可是您那些妃嫔们嫉妒我，天天诅咒我，我是被他们咒死的。哎，因为这么一句话，刘氏发誓从此再也不接近那些嫔妃了。太子的极度悲伤可就急坏了一个人呢。谁呀？他爸爸汉宣帝刘询。为了让儿子开心点啊，汉宣帝就让皇后挑了5个宫女给太子送过去了。太子什么反应呢？当时太子并没有心思选妃，爱妾刚死，正伤心呢。可是父皇的一番心意啊，总得给点面子吧。太子也没细看，随手指着最近的一个宫女说：就她吧。她是谁啊？正是王政君。你看历史有的时候就是一个微不足道的偶然啊。王政君相貌平平，要搁在平时，太子根本就眼皮也不假，但是阴差阳错的，在太子神情恍惚之下，随意他就成了太子妃了。但是幻之告诉您，他的传奇绝不止于此，他能够成为皇后那更是偶然。怎么呢？当天晚上，王政君给太子侍寝，史料记载打那儿之后，太子再也没有碰过他，太子不喜欢。但是没想到
谁也没想到，就那么一夜，王正军竟然怀孕了。第二年生下了儿子，而这个儿子由汉宣帝亲自取名为刘骜。骜是一种千里马，汉宣帝取这个名字足见老皇帝对皇孙的厚望啊。就这样，母以子贵，刘氏即位后，王正军成了皇后。您说这个女人的命运神奇吧？两次出嫁，两次没成，而太子随手一指，外加一夜的临幸，估计这一夜的临幸还是给自己汉宣帝啊爸爸面子，最后她就成了皇后。但是也许正是这种种神奇的命运，注定了西汉的灭亡得因她而起。怎么呢？这里咱们得再看一座陵墓。画面上的这座陵墓位于卫陵帝陵陵园东北方向大概350米的地方。不说大家也看到了，这座陵墓很残破，高度只有2米高，当地人称之为塌塌冢。它的主人是谁呀？孝元父皇后。这里说明一下，汉元帝在位时呢，皇后其实只有一个，就是王政君啊。那这个父皇后是怎么回事呢？这个父皇后其实啊是汉元帝的昭仪啊，后来他的孙子汉哀帝即了位，才把他葬进了卫陵，并追认为孝元皇后的。当然了，不管是否是追认啊，但总归是皇后啊。可是您来看，这是王皇后陵，经测量高度为17.5米，再看父皇后陵高度却不到2米，同为后陵高度相差如此之大，这是为什么？幻之告诉您，最初的两座后陵其实是差不多高的，而父皇后陵为什么会变成这样呢？原因就在于它的别名塌塌冢，后来垮塌了。你要问了，为什么别的陵变化不大，唯独这父皇后陵塌的不成样子呢？因为这里面暗藏着王父这两位皇后一段激烈的权力之争。回到当年，前面说了，王政君当上皇后完全是因为一夜之临幸，生下了儿子刘骜。汉元帝并不喜欢他，那汉元帝喜欢谁呀？傅昭仪，也就是后来的父皇后。王父二人早就看对方不顺眼，但是汉元帝死后，刘骜接位，王皇后得势了，他把他的娘家的人都安排到了重要的岗位，几乎把持了整个西汉的实权。可谁也没有想到，刘骜在位20多年，整天呢沉湎于酒色，却没有留下儿子就死了。那谁来接位呢？结果换成了父皇后的孙子，也就是汉哀帝。这就叫风水轮流转呢、啊、父皇后也不是善茬啊，孙子接位，他荣登太皇太后啊，立马把这个朝廷重要岗位全部换成了他们家的娘家人。那段时间呢，傅家人风头完全盖过了王家。但是有一件事情是父皇后到死都没有想到的。什么事儿呢？傅家风光之时，他刚好去世啊，被以汉元帝皇后的身份葬进了卫陵。可是没过多久啊，汉哀帝竟然随之驾崩了，以至于形势再度突变啊。王皇后不仅当上了太皇太后，她还扶持了王室外戚的一个重量级的人物。注意，这个人物厉害了，谁呀？王莽。这个王莽可是个狠角色，手握大权，不仅褫夺了父皇后的封号，还命人挖开傅氏的陵墓，取走了太后的喜寿，而后更把傅氏陵墓的封土也给夷平了。咱们知道啊，最后埋葬西汉的人是谁呀？正是这个王莽。所以后人说呀，西汉灭亡就是汉元帝造成的，没有他当年随意的一指，就不会有王皇后，而没有王皇后，自然也就不会有王莽篡汉。